在我们生活的地球里面，满载着千百万样奇趣的物种。在这间市郊红砖小屋里面，四只灵长类动物正在等一个惊喜。当他们见到 Reebok Iron 的时候，雄性的领袖已经集齐工具准备组装，打算一展雄风。但原来一打开个盒就用得，这一次真是英雄无用武之地了。Okay. 雄性的领袖已经冬眠了一段时间，今日他终于都重拾雄风，再次昂首阔步地奔跑。正当他跑得起劲的时候，雌性的叫声突然将他打断了。不用三两下功夫，就将步机截屏收起，伪装成为环境的一部分。当配偶一行开，雌性就立刻展现出他无比的好奇心。他首先设定好自己训练的程式，再将双手摆上探测器，看一下心跳得几快先。当幼齿翻到巢穴，是时候收埋步机了。Mom, are you done with the treadmill? You've been using it all day. Of course. 年轻的雌性总是喜欢模仿妈咪，但是这个小妹妹好像有点怕丑噃。将步机推翻去自己间房先。夜幕低垂，年轻的雌性搏上了音乐，内置的喇叭令佢慢慢进入状态。20分钟后，佢终于完成了目标，透翻啖气先。在另一边上，年轻的雄性原来正在吸引异性的注意，不过就好像还未打动到他。You're not even sweating. 看来他需要加把劲才会有机会。只要在 Iron 上面多加练习，有朝一日他一定会成功的。Oh my God. 全新的 Reebok Iron 无论任何地方都摆得落，辛苦完一日又是喂哺的时间。看来他们全家都很喜欢 Reebok Iron 这个族群的新成员。